一台被官方判了死刑的14 Pro Max， 如何能做到性能反超万元机呢？重生计划又能否让老机器再战斗个3年呢？4年前的14 Pro Max 128G 的内存呢，却只剩下个10个 G 了，完全是不够用的。每天粉丝呢要充个3到4次电，电池健康度只有84%了，感觉就跟假的一样。难道这是一台翻新机吗？我们先将4年前的机器进行一个深度的清洁，接着再一探究竟。粉丝说这台手机呢已经陪伴了他在大学3年了，卖了呢又不值钱，又很可惜，还不如说做一个升级保养以后再用上个3、5年。粉丝呢也对比了很多家的维修店，最终还是选择邮寄了给我们，要求我们呢能给他拍一个素材，记录这台手机整个维修的过程以及升级的保养。其实呢有很多兄弟都使用着老款的 iPhone， 当然现在的经济环境下呢，能省而则省，而且苹果也在功能方面没有特别大的一个创新，新款有的功能呢老款也依旧有，唯独就是手机的流畅度啊以及散热方面，或者是说拍照方面有着明显的不一样。对于一些不想换新款手机的，而且内存或者是说电池有限制了生活的困扰，看完这一期的视频，希望对你有一个好的帮助。整个过程呢全部都是一个精细化的维修，能改变你对手机维修的一个认知。接下来呢就是升级保养的一个全部过程。取下主板以后，我们撕掉主板上的缓冲泡棉，为了更好的保护到主板，在打磨的时候呢不被影响，我们还需要利用高温胶带保护整个主板，只单独留出硬盘的位置。接着就是对硬盘拆卸打磨了，也有很多兄弟选择热拆的方式，而我们呢一直都是使用这种精雕打磨机的方式进行扩容。当然好处就是减少了对主板的第一次高温的加热，这样能在你后期的使用时候有一个更加稳定，而且呢不会经常出现一些小问题。通过钻头对硬盘反复的2到3次的打磨，露出了焊点就可以了。打磨完成后，再进行对硬盘四周的残胶清理。再对焊盘呢进行一个深度的清洁，涂抹上一点助焊剂，配合烙铁呢进行处理焊盘。利用吸带搓平整个焊盘，清理干净。再将全新的512G 的硬盘植入吸球，然后我们熏上松香进行镀焊，再利用风枪呢慢慢的加热，当硬盘呢出现了触感以后有回弹时，硬盘呢就说明安装完成了。而这里的加热用时呢不到1分钟，因为原装的硬盘呢有黑胶进行封装，那我们扩容完后也同样需要还原这样的一个操作，封装完成以后进行固化。这就是扩容后主板的一个效果，无损的还原最初的一个效果。再将电池的上下方呢滴入无水乙醇，把需要更换电池无损的拆卸下来，方便我们在后期出售时无损的还原，这样在卖手机时就不会有任何的折扣了。接着清理干净残留的电池胶，为了更好的恢复手机的气密性，我们还需要把原先的防水胶按照标准以及流程呢给它清理干净，这也是目前我们门店的维修的标准以及所有的流程。
再拿出我们4930毫安的硅碳负极电池，高容量的电芯呢，配合上原装的零循环排线，绝对是包你满意的，让你一用一个不吱声。电池呢，我们保修365天，鼓包呢又是终身的质保。对于大部分手机来说，性能呢都是非常够用的，就算你用个4-5年，它也不会落伍。但是例如电池的损耗老化，确实呢它是不可避免的，因为原装电池确实太贵了，不划算，这才会不断的出现平替的方案。官方无论是从耐用角度还是说质量来说呀，绝对是最好的。但是目前已经3-5年前的机器呢，费用呢也不便宜，而平替一日电芯或者是说零循环的成品电池，只需要100出头的价格，甚至还比原装电池的容量更高，用官方的价格呢，都可以每年换一块电芯了。再送热压机进行跑压防水胶，但是对于3-5年前的机器，这台机器又能否恢复到一个原厂的气密呢？当 KBA 来到一个43左右时呢，这台手机的气密也是稳稳的了，气密性完成通过。最后我们再给新的硬盘写入新的系统。如果你近期没有换新机的打算，储存呢又不够用，那你可以点击视频的左下方有一个团购链接。最终这台手机也重生了，希望这台手机还能再陪伴你个3-5年。一台被官方判了死刑的14 Pro Max， 如何能做到性能反超万元机呢？重生计划又能否让老机器再战斗个3年呢？4年前的14 Pro Max 128G 的内存呢，却只剩下个10个 G 了，完全是不够用的。每天粉丝呢要充个3到4次电，电池健康度只有84%了，感觉就跟假的一样。难道这是一台翻新机吗？我们先将4年前的机器进行一个深度的清洁，接着再一探究竟。粉丝说这台手机呢已经陪伴了他在大学3年了，卖了呢又不值钱，又很可惜，还不如说做一个升级保养以后再用上个3-5年。粉丝呢也对比了很多家的维修店，最终还是选择邮寄了给我们，要求我们呢能给他拍一个素材，记录这台手机整个维修的过程以及升级的保养。其实呢，有很多兄弟都使用着老款的 iPhone， 当然现在的经济环境下呢，能省而则省，而且苹果也在功能方面没有特别大的一个创新。新款有的功能呢，老款也依旧有，唯独就是手机的流畅度啊，以及散热方面，或者是说拍照方面有着明显的不一样。对于一些不想换新款手机的，而且内存或者是说电池有限制了生活的困扰，看完这一期的视频，希望对你有一个好的帮助。整个过程呢，全部都是一个精细化的维修，能改变你对手机维修的一个认知。接下来呢，就是升级保养的一个全部过程。取下主板以后，我们撕掉主板上的缓冲泡棉。为了更好的保护到主板，在打磨的时候呢不被影响，我们还需要利用高温胶带保护整个主板，只单独留出硬盘的位置。接着就是对硬盘拆卸打磨了。也有很多兄弟选择热拆的方式，而我们呢一直都是使用这种精雕打磨机的方式进行扩容。当然好处就是减少了对主板的第一次高温的加热，这样能在你后期的使用时候有一个更加稳定，而且呢不会经常出现一些小问题。通过钻头对硬盘反复的2到3次的打磨，露出了焊点就可以了。打磨完成后，再进行对硬盘四周的残胶清理。再对焊盘呢进行一个深度的清洁，涂抹上一点助焊剂，配合烙铁呢进行处理焊盘。利用吸带拖平整个焊盘，清理干净。
再将全新的512G 的硬盘植入吸球，然后我们熏上松香进行镀焊，再利用风枪呢慢慢的加热，当硬盘呢出现了触感以后有回弹时，硬盘呢就说明安装完成了。而这里的加热用时呢不到1分钟，因为原装的硬盘呢有黑胶进行封装，那我们扩容完后也同样需要还原这样的一个操作，封装完成以后进行固化，这就是扩容后主板的一个效果，无损的还原最初的一个效果。再将电池的上下方呢滴入无水乙醇，把需要更换电池无损的拆卸下来，方便我们在后期出售时无损的还原，这样在卖手机时就不会有任何的折扣了。接着清理干净残留的电池胶，为了更好的恢复手机的气密性，我们还需要把原先的防水胶按照标准以及流程呢给它清理干净，这也是目前我们门店的维修的标准以及所有的流程。再拿出我们4930毫安的硅碳负极电池，高容量的电芯呢，配合上原装的零循环排线，绝对是包你满意的，让你一用一个不吱声。电池呢，我们保修365天，鼓包呢又是终身的质保。对于大部分手机来说，性能呢都是非常够用的，就算你用个4-5年，它也不会落伍。但是例如电池的损耗老化，确实呢，它是不可避免的，因为原装电池确实太贵了，不划算，这才会不断的出现平替的方案。官方无论是从耐用角度还是说质量来说呀，绝对是最好的。但是目前已经3-5年前的机器呢，费用呢也不便宜，而平替一日电芯或者是说零循环的成品电池，只需要100出头的价格，甚至还比原装电池的容量更高。用官方的价格呢，都可以每年换一块电芯了。再送热压机进行烤压防水胶。但是对于3-5年前的机器，这台机器又能否恢复到一个原厂的气密呢？当 KBA 来到一个43左右时呢，这台手机的气密也是稳稳的了，气密性完成通过。最后我们再给新的硬盘写入新的系统。如果你近期没有换新机的打算，储存呢又不够用，那你可以点击视频的左下方有一个团购链接。最终这台手机也重生了，希望这台手机还能再陪伴你个3-5年。一台被官方判了死刑的14 Pro Max， 如何能做到性能反超万元机呢？重生计划又能否让老机器再战斗个3年呢？4年前的14 Pro Max 128G 的内存呢，却只剩下个10个 G 了，完全是不够用的。每天粉丝呢要充个3到4次电，电池健康度只有84%了，感觉就跟假的一样。难道这是一台翻新机吗？我们先将4年前的机器进行一个深度的清洁，接着再一探究竟。粉丝说这台手机呢已经陪伴了他在大学3年了，卖了呢又不值钱，又很可惜，还不如说做一个升级保养以后再用上个3-5年。粉丝呢也对比了很多家的维修店，最终还是选择邮寄了给我们，要求我们呢能给他拍一个素材，记录这台手机整个维修的过程以及升级的保养。
其实呢，有很多兄弟都使用着老款的 iPhone。当然，现在的经济环境下呢，能省而则省，而且苹果也在功能方面没有特别大的一个创新。新款有的功能呢，老款也依旧有，唯独就是手机的流畅度啊，以及散热方面，或者是说拍照方面有着明显的不一样。对于一些不想换新款手机的，而且内存或者是说电池有限制了生活的困扰，看完这一期的视频，希望对你有一个好的帮助。整个过程呢，全部都是一个精细化的维修，能改变你对手机维修的一个认知。接下来呢，就是升级保养的一个全部过程。取下主板以后，我们撕掉主板上的缓冲泡棉。为了更好的保护到主板，在打磨的时候呢不被影响，我们还需要利用高温胶带保护整个主板，只单独留出硬盘的位置。接着就是对硬盘拆卸打磨了。也有很多兄弟选择热拆的方式，而我们呢一直都是使用这种精雕打磨机的方式进行扩容。当然好处就是减少了对主板的第一次高温的加热，这样能在你后期的使用时候有一个更加稳定，而且呢不会经常出现一些小问题。通过钻头对硬盘反复的2到3次的打磨，露出了焊点就可以了。打磨完成后，再进行对硬盘四周的残胶清理。再对焊盘呢进行一个深度的清洁，涂抹上一点助焊剂，配合烙铁呢进行处理焊盘。利用吸带搓平整个焊盘，清理干净。再将全新的512G 的硬盘植入吸球，然后我们熏上松香进行镀焊。再利用风枪呢慢慢的加热，当硬盘呢出现了触感以后有回弹时，硬盘呢就说明安装完成了。而这里的加热用时呢不到1分钟，因为原装的硬盘呢有黑胶进行封装，那我们扩容完后也同样需要还原这样的一个操作。封装完成以后进行固化，这就是扩容后主板的一个效果，无损的还原最初的一个效果。再将电池的上下方呢滴入无水乙醇，把需要更换电池无损的拆卸下来，方便我们在后期出售时无损的还原，这样在卖手机时就不会有任何的折扣了。接着清理干净残留的电池胶。为了更好的恢复手机的气密性，我们还需要把原先的防水胶按照标准以及流程呢给它清理干净，这也是目前我们门店的维修的标准以及所有的流程。再拿出我们4930毫安的硅碳负极电池，高容量的电芯呢，配合上原装的零循环排线，绝对是包你满意的，让你一用一个不吱声。电池呢，我们保修365天，鼓包呢又是终身的质保。对于大部分手机来说，性能呢都是非常够用的，就算你用个4-5年，它也不会落伍。但是例如电池的损耗老化，确实呢它是不可避免的，因为原装电池确实太贵了，不划算，这才会不断的出现平替的方案。官方无论是从耐用角度还是说质量来说呀，绝对是最好的。但是目前已经3-5年前的机器呢，费用呢也不便宜，而平替一日电芯或者是说零循环的成品电池，只需要100出头的价格，甚至还比原装电池的容量更高。用官方的价格呢，都可以每年换一块电芯了。
再送热压机进行保压防水胶。但是对于3-5年前的机器，这台机器又能否恢复到一个原厂的气密呢？当 KPA 来到一个43左右时呢，这台手机的气密也是稳稳的了，气密性完成通过。最后我们再给新的硬盘写入新的系统。如果你近期没有换新机的打算，储存呢又不够用，那你可以点击视频的左下方有一个团购链接。最终这台手机也重生了，希望这台手机还能再陪伴你个3-5年。一台被官方判了死刑的14 Pro Max， 如何能做到性能反超万元机呢？重生计划又能否让老机器再战斗个3年呢？4年前的14 Pro Max 128G 的内存呢，却只剩下个10个 G 了，完全是不够用的。每天粉丝呢要充个3到4次电，电池健康度只有84%了，感觉就跟假的一样。难道这是一台翻新机吗？我们先将4年前的机器进行一个深度的清洁，接着再一探究竟。粉丝说这台手机呢已经陪伴了他在大学3年了，卖了呢又不值钱，又很可惜，还不如说做一个升级保养以后再用上个3-5年。粉丝呢也对比了很多家的维修店，最终还是选择邮寄了给我们，要求我们呢能给他拍一个素材，记录这台手机整个维修的过程以及升级的保养。其实呢，有很多兄弟都使用着老款的 iPhone， 当然现在的经济环境下呢，能省而则省，而且苹果也在功能方面没有特别大的一个创新。新款有的功能呢，老款也依旧有，唯独就是手机的流畅度啊，以及散热方面，或者是说拍照方面有着明显的不一样。对于一些不想换新款手机的，而且内存或者说电池有限制了生活的困扰，看完这一期的视频，希望对你有一个好的帮助。整个过程呢，全部都是一个精细化的维修，能改变你对手机维修的一个认知。接下来呢，就是升级保养的一个全部过程。取下主板以后，我们撕掉主板上的缓冲泡棉。为了更好的保护到主板，在打磨的时候呢不被影响，我们还需要利用高温胶带保护整个主板，只单独留出硬盘的位置。接着就是对硬盘拆卸打磨了。也有很多兄弟选择热拆的方式，而我们呢一直都是使用这种精雕打磨机的方式进行扩容。当然好处就是减少了对主板的第一次高温的加热，这样能在你后期的使用时候有一个更加稳定，而且呢不会经常出现一些小问题。通过钻头对硬盘反复的2到3次的打磨，露出了焊点就可以了。打磨完成后，再进行对硬盘四周的残胶清理。再对焊盘呢进行一个深度的清洁，涂抹上一点助焊剂，配合烙铁呢进行处理焊盘。利用吸吸带拖平整个焊盘，清理干净。再将全新的512G 的硬盘植入吸球，然后我们熏上松香进行镀焊，再利用风枪呢慢慢的加热。当硬盘呢出现了触感以后，有回弹时，硬盘呢就说明安装完成了。而这里的加热用时呢不到1分钟，因为原装的硬盘呢有黑胶进行封装。那我们扩容完后也同样需要还原这样的一个操作，封装完成以后进行固化。这就是扩容后主板的一个效果，无损的还原最初的一个效果。再将电池的上下方呢滴入无水乙醇，把需要更换电池无损的拆卸下来，方便我们在后期出售时无损的还原，这样在卖手机时就不会有任何的折扣了。接着清理干净残留的电池胶。
为了更好的恢复手机的气密性，我们还需要把原先的防水胶按照标准以及流程呢给它清理干净。这也是目前我们门店的维修的标准以及所有的流程。再拿出我们4930毫安的硅碳负极电池，高容量的电芯呢，配合上原装的零循环排线，绝对是包你满意的，让你一用一个不吱声。电池呢，我们保修365天，补包呢又是终身的质保。对于大部分手机来说，性能呢都是非常够用的，就算你用个4-5年，它也不会落伍。但是例如电池的损耗老化，确实呢，它是不可避免的，因为原装电池确实太贵了，不划算，这才会不断的出现平替的方案。官方无论是从耐用角度还是说质量来说呀，绝对是最好的。但是目前已经3-5年前的机器呢，费用呢也不便宜，而平替一日电芯或者是说零循环的成品电池，只需要100出头的价格，甚至还比原装电池的容量更高。用官方的价格呢，都可以每年换一块电芯了。再送热压机进行跑压防水胶。但是对于3-5年前的机器，这台机器又能否恢复到一个原厂的气密呢？当 KBA 来到一个43左右时呢，这台手机的气密也是稳稳的了，气密性完成通过。最后我们再给新的硬盘写入新的系统。如果你近期没有换新机的打算，储存呢又不够用，那你可以点击视频的左下方有一个团购链接。最终这台手机也重生了，希望这台手机还能再陪伴你个3-5年。